爸爸，请喝茶。妈妈，请喝茶。老公，请喝茶。百年好合，爱河有誉。下一位，永结同心。谢谢妈妈。爱你一万年。谢谢老公。爸爸妈妈，谢谢你们从小一路抚养我长大，我想要什么你们都会尽量满足我。那现在我已经长大了，我现在没有住得很远，也没有嫁得很远，那我们可以随时见面。那希望你们要好好照顾身体。其实我只有两个字，在婚姻里面最重要的只有两个字，就是包容，包容才能走得长久。选择你们所爱，爱你们所选择的，希望你们互相，包容，互相扶持，白头偕老。亲爱的老婆，那这场婚礼不只是我们爱情的成果发表会，更是代表我对你一辈子的承诺。4年前的公司机油旅游是我们认识彼此的起点，我们用了1个月的时间闪电交往，那这是我人生最幸运也是最幸福的赌注。那现在的生活有你有我，还多了一个可爱的儿子。那我已经习惯每天的喜怒哀乐都有你的陪伴。首先，今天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，那此刻的我们被很多人的祝福给包围着。那我想先谢谢今天到场的每一位宾客，那谢谢你们今天特地拨空来参加我们的婚礼。今天是我们在一起1469天，谢谢你始终如一的对我好，大事小事尽可能配合我，满足我。除此之外，也成为我工作上最好的伙伴。我们能像朋友，像情人，像家人，能在彼此面前尽情的做自己。最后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人生当中，成为我的另一半。余生很长，未来也请你多多指教。我爱你。从今往后，让我用一辈子的时间照顾你，照顾我们最可爱的儿子，还有我们的家人。爱好爱满，我最爱的老婆，我爱你。